大家好，这个现在是9月22号早晨6点41分。这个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在洛杉矶的市郊Corona这个附近啊。我们是9月20号离开伊利诺伊州的这个 Gettysburg 这个车站啊。我们经过了这个伊利诺伊州啊、爱荷华州、密苏里州、肯萨斯州啊，到这个科罗拉多州，然后再到新墨西哥州。昨天晚上呢，穿过了这个亚利桑那，就是那个亚利桑那州啊。今天早晨到达了这个洛杉矶啊，预计时间是8点钟，可能会提早啊。这个整个行程呢，经过了2天时间啊，我们到达这里。这个有朋友就来问我，他说你们好像这一路上都在行军，这个怎么没有看到你们下来玩啊？好，我在这里回答这个问题，因为我们这一次的目的不是旅游，而是旅行啊。这个而且一开始就确定了2个字，一个是看，一个是思。看就是看尽美国的风光，思考啊。其实我这次的主要目的就是采风。什么叫采风呢？就是收集各种资料啊，包括一个是影像资料，是吧？我一路上拍，把所有的影像资料、第一手资料我记录下来啊。第二个呢，就是收集各种这个各个地方的历史人文资料，还有就是我们这个可以在这个火车上近距离的和各种各样的美国人呢接触和他们交流，可以获得非常多的就是他们内心想什么，他们的价值观他们的生活态度，他们的家庭状况，这个对美国社会有一个真实的判断目的就是为了我下一步写作提供真实的详尽的资料这就是采风我这次不是出来玩的这个所以说把这个讲清楚了，大家就明白我为什么没有在一站暂停，而是不断的就坐火车这个事情讲清楚了，我想大家就理解了那么我们今天到呢以后，我们在洛杉矶会停留1天，休整1天因为比较累休整1天。23号这个我们22、23我们会留在这里，然后下一步呢就是从这个洛杉矶去那个德克萨斯州的圣安东尼奥。好，谢谢。大家好。这个我有些朋友呢跟我探讨关于旅游的问题我在这表达一下我个人的观点我觉得旅游呢这个东西很重要，就是看人的年龄，也就是说人在什么岁数应该做什么事情就好像你在20、30岁，你没有骑过摩托车，没有骑着摩托车飙车，你没有骑着摩托车飙车受过伤，你的人生是不完整一个道理。也就是说，在你20、30岁刚毕业，或者就是说刚走上工作岗位这个时候应该走遍世界出去旅游50岁以前应该把全世界都玩完了然后呢50岁之后的旅游应该是度假方式的，比如讲到海边租一个这个度假屋邀请几个朋友，大家在一起是吧？到海边游个泳晚上喝着美酒大家在一起看大山，是吧？50岁以后应该这个。当然也有很多人他退休之前他没有这个时间或者经济能力
去旅游，那没办法，只好退休以后才去旅游。我想我自己体会吧，我基本上是在30、40岁的时候已经全世界游完了。我记得这个90年代初吧，1992年我就已经游遍欧洲。我记得我到了那个巴塞罗那朋友介绍去找那个，刚好是那个奥运会嘛，找了那个武少主，就是国家体委主任然后呢，武少主他说你是中国自费出国看奥运的第一人这个我记得那个张纪中给了我10张这个去看那个奥运会的门票我当天晚上邀请这个巴塞罗那的这个就是那个温州青田的这个同乡会的主席，然后一大帮人去看那个中国女篮的球赛印象非常深刻。我90年代初我就跑遍了西欧、北欧、东欧、南欧从最南面的那个葡萄牙到最东面的这个俄罗斯，是吧？俄罗斯从这个圣彼得堡一直到最东面的那个哈巴罗夫斯克，全欧洲玩遍了，是吧？然后还有从南美，是吧？所有的国家到北美，全玩遍了这个也就是说，在我50岁之前没什么可玩，现在叫我去旅游，我一点冲动都没有，不想去旅游那像这一次呢，完全是为了后面的写作出来采访，我才会这样走出来这个旅行的这个所以说这个每个人对自己的那个人生安排从年轻的时候就要做好各种计划安排，旅游在年轻时候做完，老了出去度假一定要把它搞清楚。谢谢。